来就先做料理，这是3号跟2号，来也要先，都可以，这可以，这样是牛水，这样没有。沖縄スイートポテト。This is pond sauce。这是牛排的单酱。它的虾子饼干可以直接这样吃就可以，直接吃就可以。お願いします。お冷や2つお願いします。
们都可以吗？还需要吗？可以再多一点。好，お願いします。おかわりさん、お二人様分お願いします。没办法吃苦瓜。没办法。真的、哦。苦瓜可以美白。真的。苦瓜好吃，谢谢。因为有学过，所以想要会能够更会说，所以就来这里。不敢啊，分享。有蛋的比较多。
以前都是女生，也算是一个特色这样子，就是厨师也是女生。你们怎么会想要来这家店吃？好，马拉松啊，明天吗？明天你参加马拉松，是特别来参加马拉松，然后才来这里。对啊，因为从来没有想过来。哦，真的，以前不知道要干嘛去。这是为了马拉松来的。哦，对啊。来这边跑马拉松顺便来旅游。对对。那你们打算待几天？4天啊。我们店里明天的同事也会去跑马拉松。哦。也会一起跑。
现在在办公桌跑一点吗？还需要吗？可以再多一点。好，对。お願いします。おかわりさん、お二人様とお願いします。没办法吃苦瓜。没办法。真的哦。苦瓜可以美白。真的。苦瓜，谢谢。直接这样吃就好了。谢谢。因为有学过，所以想要会能够更会说，所以就来这边工作。不敢啊，会一下。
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した。沖縄スイートポテト。
以前都是女生，也算是一个特色这样子，就是厨师也是女生。你们怎么会想要来这家店吃？马拉松啊，明天吗？明天你参加马拉松，是特别来参加马拉松，然后才来这里。对啊，因为从来没有想要来。哦，真的，以前不知道要干嘛去。这是为了马拉松来的。哦，对啊。来这边跑马拉松顺便来旅游。对对。那你们打算待几天？4天啊。我们店里明天的同事也会去跑马拉松。哦。也会一起跑。on the sauce. 这是牛排的单酱。那个虾子饼干可以直接这样吃就可以，直接吃就可以。お願いします。お冷や2つお願いします。特别，第一次这样吃吗？パンまだ大丈夫です。